羞，你还能干点啥？姐，别生气，我去给你抓点海鲜来吃。 我去给你做乌贼龟，哇，好多鱼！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 吃不啦？今天吃这些啊。我是会。海洋大虾，看这个虾有多大？这是我吃过最大一个虾。别的视频可以给我双击，这个视频必须给一个啊！这一个虾好几百，来上油。这一个虾子好几百。哇塞，我蘸一下。那大。我天哪！ 必须给个双击啊！别的视频不给就不给了。哇塞，肥不肥？还有虾黄哟，行啊。还有虾膏。哇塞，太肥了。太过瘾了。 哇塞，腊肉！吃饭啦！最喜欢吃的五花肉。今天来一个超级大奥爆啊！能不能少一个双击？来了酱香蒜蓉味儿的啊！ 哇！哇，赞！配上我这个秘制辣椒酱啊，这一个吃完估计得吃饱了。 喜欢这种大鲍鱼的，能不能赏一个双击？这个好看，这个就像我们小的时候动画片里面看的那个章鱼哥似的。好呀，今天还准备了海星哦，这个也是我们小的时候动画片里面都有，叫派大星，你有没有见过呢？这个视频只要能吃辣的爱心，不能吃辣的就不要点了啊！哇塞，够不够大？能吃辣的给个爱心，不能吃辣的就别点了啊！香酱。